我来帮你吧，别乱动啊！疼！再低一点，能不能温柔一点啊？我这不也是第一次吗？你再坚持一下。嗯，我能不能换个姿势呀？坚持一会儿啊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好。 又怎么了？好烫啊！不烫了。没有什么原因，好像不太清晰，竟然清不。 继续这游戏，这一刻，全世界。 谢谢。对戏的事情，我来帮你吧。你帮我？怎么，只有十一可以帮你是吗？十一他是男主呀，而且他是个演员，你又不是，你是制片人。你是质疑我的专业性吗？狐神这个角色，既有少女的纯真，又有女神的妩媚。解除封印以后，那些撩人的台词更加需要功力。 你还记得狼族王子和狐神那段对话吗？当然了，那段对话更是考验的集中体现。表面上是在询问，其实是在逼迫对方承认内心的想法。像你这种只会用撒拉黑撩人的，就应该去去身上的土味。你，那现在我来了。 你就没有什么话想要对我说吗？你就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我？还是说希望我直接问你？你。 到底是不是喜欢我？对啊，对，就是这个台词，啊，没错。哎呀，厉害呀、啊，厉害！还不错。 再揣摩一下。